那个青春，阳光，操场，走廊，迟到，背影，对视，心动，还有黄昏，那些回忆是美好的，是投射到内心发射出来的布灵布灵，就像索尔多利奇的画一样，荡秋千，微风拂过脸颊的享受，课室外雨天情绪的迸发，楼梯间看似偶然的相遇，却藏不住内心疯狂的窃喜，以及清晨与你短暂的独处。他用细腻的笔触记录了一个又一个难忘的瞬间，用柔和的光影填充了我们记忆中的那份美好。大海、天空、雨伞，将模糊的回忆勾勒清晰，如梦似幻的场景满足了当时的奇思妙想。不管你是否正值青春，还是青春已逝，都很难忘这份短暂但永远炽热。春日雨，夏蝉鸣，秋风起，雪花轻，感谢陪我度过青春的四季。这几句来自凤凰传奇改编的海底，希望各位的青春不留遗憾，好好的去爱这个世界。这里是画站，客官，明天见。